挡完就下滑，因为你刚才那会 double 到。没事没事，好球好球。几比几？打。我们领先啊！在云顶的时候，其他人没有说我们领先。1、2、3，明星的机械，日韩哪里？在哪里？大家都。一直好冰哦。来盖楼椅这不要跌倒。对。扎衣服。好球！那我刚是到杯。刘雷要帮他！呼吸！你先不要放松啊！把握，没球把握，好不好？好球啊！起波上篮，徐美静，这雨脚没事吧？我们防守不错，可以啊。我只在那球没有注意。Stick 紧一点，他们喜欢突破，紧一点。一次的时候夹掉。我们过来这边打快点。他们就觉得要回防。那个刚那个，你要不要是原住民？很像原住民。来了，来这，可以啊，可以，再一个就是抢了。1、2、3，
什么问题提出来。我也要把握住，防守，他们里面，我觉得外面缩紧一点，你那个谁，李北防守1、2号的，站海山就好，海山到海山夹带出去，因为他们不过绝对3连线，3连线。刚进攻进了1点小5的，这样很好，他球把握，我知道，然后国美那球自己那个三角是这个。做传球动作不可以。可以啊，稳住。7分哦，50哦，防守出来就 OK 了。1、2、3，谢谢。这样对抗都没犯规，没事。我的意思是说，斟酌一下裁判的底线，他不会真的不会吹嘛，你就记得投出来，这样的话就比较那种。那我们现在没什么机器，没事，投出来。刚刚我那时候自己投球，那你再拿你家出啊，没事吧？有10分也都是你的吧？没有啊，我的。最后一节，你出来哦，节奏，来一个，1、2、3，比赛。
我拿回去放一下。好危险！好球！越拉越大了，很好啊。他们的。开到手。90号该休息了。他们做一个主收给你打。不要让放。90号的那一个，我就很他都残废了，他快废了，就最后一场比赛，生涯最后一场。其实没有球怎么打呢？他不知道。24比13，有差那么多。他们一起进来，他们刚才断组了，他们一断掉就开始冷退了。不知道。哎呀！小雨该进一个喽。刚刚看了。那干嘛？刚哎对，那个就看到一下，收球嘞。乱比错乱他。哇！太高了吧！原来你是控球后卫。你没看到他控球哎。车罚球的啦。他怎么一直回打了？对啊，每次进去都回打了。他打不打？他跑。是的，回打。对啊，然后还然后现在等着。等下下场是不是灌篮？
4强啊。这场就4强啦。我们已经8强了，这场打4强。下午我记得还有2、3场。最多的。下午我们打1大，就1亚军。我们在联合打过1仗啊。我第1场看一下。不能比了啊！去年冠军打赢。他们学长毕业了。我们学长也毕业啊。哦，我们没有学长。耶！扯了，大腿要用力。原来是碰法。我知道在干嘛。没进，没有。他会加油叫了。不要松懈。会这样干嘛？没进，还会笑就转回来了。没有。那23号，23号，他在等你很久啊，在等你碰呢。哎，不要，我换替补了。啊，你们在抢我啊？换你啊！我打我。我刚想靠呢。碰啊！给他打。换我来。换谁？还是你啊？叫到了是上去。我都上场了。哎，那个谁？那个来1了。我打2号。是啊。扎起来，扎起来，扎起来。准备。好不好？投球，转。哎，发球！哎，进！不要紧张。要球！过了，好，随便啦。来，守住，好球！对，好球！好，三小啦！谁跑？你帮忙投自己的球！牛逼！有力！菜鸡互啄。啊，我照错边了，你知道每次都会照错边呢。我一定要抛现实啊！我不知道有没有录到哎、感觉没录到，被打掉了。那怪小鸟，不能怪我。